Hello，大家好，我是小婷。今天我拍这个视频，我是要曝光小胖，曝光他一件可怕的事情。接下来，请看我们的对话。而且呢，我是希望就是有朋友能给我一些好的建议，把这个问题解决掉。有什么好的方法能解决掉会更好，真的。小胖，我要跟你说一件很严重的事情。什么？我给你听一段录音，这是我昨天晚上半夜录的。什么东西啊？半夜你录啥玩意儿？这是在干嘛？打呼噜。这是在杀猪吧？太可怕了！我给你们听一下。哈，太恶心了吧你！那夜里在打呼噜的声音真的是。哦，你们知道吗？我真的是昨天半夜被他吵的，我真的是。最近我不知道是因为他太累了还是什么情况，晚上那个呼噜真的从头到尾没停过。我现在要想个办法治你这个问题啊，大哥。那有什么办法？你要减肥，这跟胖肯定有关系的，只有胖子才打呼噜。对。看我就不打呼噜啊，是不是？唉，太难了。真的太难了！你们身边有打呼噜的人吗？赶紧告诉我怎么救治他。我不知道是因为怀孕之后我是有点神经衰弱还是怎么的，就是一点点特别小的声响我就特别容易的醒，然后再加上最近小胖可能也是工作太累还是怎么的，反正就是每天晚上的呼噜从他开始睡就一直到他睡醒就一直是特别大声的呼噜。但是他有一点就是，他平躺着打呼噜，但是他只要侧着他就不打呼噜。每次只要他打呼噜的时候，我只能使劲的把他推一推，但是有些时候推不动啊，他的重量不是我控制啊，这个是比较恼火的一个事情。就是他要转身的话，其实还是要翻身，还是得靠他自己。他自己肯动的话，他就动；他自己不肯动，你是推不动他的。所以说这个时候我就是饱受他呼噜声的那个折磨，你们知道吗？有没有特别好的解决这个事情的那个？因为我之前看别人说打呼噜的时候他是张着嘴睡觉才会有打呼噜的情况，说那种打呼噜是病。而小胖不一样，小胖的嘴闭得很紧，他没有张嘴打呼噜，所以我在想他是因为太累了吗？还是因为太胖了呢？我觉得这两个都有可能。有没有特别好的方法能帮助我解决这个问题啊？因为我觉得接下来整个孕期的话应该都会是这种情况，是吧？我希望能有一个特别好的方法，赶紧把这个事情解决掉。